主料大骨500克，枸杞叶一小把，玉米两个，辅料清水盐。准备时间一到两小时，制作时间一到两小时。大骨洗净，焯一遍水，加适量水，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煲一个多小时。枸杞叶洗净摘好，加入骨头汤里继续煲。玉米洗好切断，加入锅里煲至糯玉米熟了即可。烹饪技巧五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